万众瞩目，全世界都在等待那款游戏来了，《艾尔登法环》由知名黑暗美学大师宫崎英高一手打造，并与《冰与火之歌》小说原作者乔治·马丁合作，携手共创扑朔迷离的剧情和史诗级的世界观。玩家一样扮演受到诅咒之人在诅咒之地冒险，进而改变自身的命运和这片土地的结局。本集资料皆由采访、文章、影片等大量挖掘整理。因为没有 PS 参加封测游玩，所以没办法给观众们更仔细正确的资料，如有错误还请多包涵指正。今天这部比较偏向介绍游戏，关于音高思想与法环设定将会再拍新的一部讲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修，欢迎收看这次的游戏精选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。玩家扮演不再受到神赐祝福的褪色者，在名为间隙之地的世界展开冒险。间隙之地这个世界受到黄金树的祝福，这里由永恒之王玛丽卡所统治，这里都是半神族，他们的眼中都闪烁着象征祝福的金色光芒。不过从某个时期开始，眼中失去金色祝福的人开始出现，这些人被称为褪色者，已经没有资格待在间隙之地，于是被放逐散居各地。但在多年以后，非常严重的事情发生了，黄金树祝福的力量根源，也就是艾尔登法环破碎了。现在象征祝福的黄金光芒已经消失在间隙之地，世界陷入混沌与黑暗。而这些褪色者的后裔，为了再次获得黄金祝福，纷纷踏上他们不被允许进入的间隙之地，并且在这个充满史诗、神族、英雄的世界中展开奇幻冒险。首先来讲地图方面，在宫崎英高的系列作中，首次应用了令许多玩家着迷的开放世界。所有华丽的教堂、史诗的城堡、黑暗的地层、危险的遗迹，都有冒险不中断的连贯体验。还有一个重点，有地图能供玩家参考了，玩家能随时叫出地图看自己在哪里，也提供自定义标签来让玩家自行标记点位，就像是便条纸那样，你能标记明天想去的地方，或是宝藏点、NPC 位置、基因怪地区等等。这些标签也会以相对颜色的光柱表示。对于路痴和空间感不好的玩家们，可说是一大福音，并且将这世界分成6大区域，有时间与气候系统，并且新增更丰富的环境，并且再将游戏的场景分为3大类。第一是地面之上，有辽阔的原野，还有雪地、森林、水都等等。第二是地面之下的地层，不意外充满了英高式的善良机关，还有那万分友善的怪物布置，但丰富的财宝通常都在这里。第三个就是史诗华丽到令人停止呼吸的教堂和城堡，里面有丰富的道具、迷人的体验，还有那复杂的路线供玩家探索。英高为了让大家在探索时有更好的体验，有别于以往不同的增加了跳跃和坐骑系统。有人会问，跳跃不是早就有了吗？但这次的跳跃自由度非常高，就像其他 RPG 游戏一样，你想跳去哪就跳去哪，跳跃的感觉不再像是黑魂那样公式化与卡顿。再来就是坐骑系统，每个人都有一匹自己的灵马，而它就是从头陪伴你到尾的伙伴。在这种开放世界中，没有个一匹马怎么可以呢？而灵马光听名字就知道不是一般的马，它能带你去平常没办法到的地方。玩家不仅能利用它攀上高处，还能在非常高的悬崖往下跳，并且还有2段跳。遇到地势差过高时，还能设置法阵，能够让灵马飞上去。但关于坐骑，比较可惜灵马是固定的，目前没有选马养成或自定之类的，并且在多人连线中无法使用。但马不只能拿来当作交通工具，因应坐骑的设计诞生了马战，玩家可以选择骑马作战。以往黑暗灵魂只能肌肉碰撞，现在马战，玩家可以选择打带跑的方式，在开阔地形或是移动速度较高的敌人非常有效，带给玩家完全不同的游戏体验。
想象一下，在平原上骑着战马与喷火的巨龙对抗，想必是个非常带感的一场战斗。但要注意的是，灵马无法在狭小空间中使用，像是地层或是遗迹，还有灵马的转弯并不是能够完全控制。音高有设定它的转弯半径大小，没办法让马在同个点边跑边转圈，避免玩家以贴着敌人绕圈的方式来通关，所以必须是要打带跑。接下来是游玩的方式，这些就像是黑暗灵魂加上只狼。只狼有回声系统，虽然艾尔登法环并没有回声，但还是有相对应的机制。在战斗方面，除了让喜欢肌肉碰撞的玩家正面应战之外，还有适合外向人们的潜行与暗杀功能。潜行暗杀的机制很简单，但玩家能创造出无限的可能。玩家的战斗方式可以选择潜行躲避敌人后进行暗杀攻击，躲在物体或草丛中也会降低被敌人发现的几率。还有声东击西的玩法，玩家可以透过投掷物品来吸引敌人注意，再绕到敌人后方进行暗杀。既然都做到这样了，暗杀也免不了一些道具能用，像是昏迷剑、麻痹剑之类的东西，使敌人丧失行动能力，进而达到回避战斗或是加害敌人的效果。但是暗杀也是不能跑天下的，有些怪物的摆放位置还是必须正面应战，不然就是那些自带音乐和协调的怪物，所以卑鄙的外乡人们还是得乖乖正面战斗。对于这点，音高也有好好照顾手残型玩家和硬核型玩家。艾尔登法环沿用了黑暗灵魂的成长系统，玩家可以透过练等和农装备来降低难度，硬核玩家也能照着自己的硬汉方式玩。此外，还有很多新的战斗风格。音高不打算让法环的角色风格像黑魂，而是像其他 RPG 类型游戏一样，玩家能自由选择想要的技能、法术、职业，不再只是一把刀砍整路，让玩家能够有相比黑魂更高自创风格的角色和非常多的战斗方式。在此为前提，黑魂的高难度举世闻名，也是许多人慕名而来的点。音高也承诺，在创造更自由的玩法和战斗方式时，会保证高难度的传统在艾尔登法环照旧，只要让想享受游戏的玩家能舒服通关，也让 M 属性的老玩家们享受音高的善意。当然多人游玩也少不了，艾尔登法环依旧可以召唤玩家来帮忙或是一起玩。召唤的方式跟黑魂不太一样，黑魂都是狭小空间，印记很好找，但艾尔登法环的空间太辽阔，所以音高有在地图各处放上召唤石碑，让玩家想多人连线就去最近的召唤石碑找玩家，以便于玩家多人游玩。同样的入侵机制在法环中依旧，所以玩家们还是得小心了。但能在这种开放世界中与朋友们游玩，想必是个非常不同的体验。在游玩时遇见的敌人通常都是一区一区的，也因为是开放世界的关系，玩家们可以选择想先攻破哪一点，想直接选择强敌区挑战自我也完全没有问题。路途上也会遇到有协调的 BOSS 级怪物，例如大树守卫，他是野外的 BOSS， 打不打他根本没有差，但还是鼓励大家挑战自我。基本上很多都是可以选择要不要打的，手残党玩家可以选择跳过继续享受游戏，硬核玩家也能选择挑战他们。必须要打的 BOSS 通常都是一些主线的 BOSS， 也就是6大区域中的 BOSS， 或是必经之路上的，例如这次测试中有名的 BOSS 二招。你虽然能够先不理他探索其他区域，但你想要再继续前进，你必须得击败他才能达到史东威尔城。所以在这方面，音高可以说是满足了两边的玩家，达到了任何人都可以轻松享受艾尔登法环的目的。接下来是角色，与宫崎英高的上一部最新作品《只狼》不同，玩家们期待的纸娃娃系统又回来了，并且英高表示，比起黑魂系列的角色系统，艾尔登法环将会具有更加留白的空间，让玩家自行发挥，也就是你能对应的角色外观做的事更多了。喜欢捏成俊男美女或是绿巨人的玩家们可以多多期待，并且在法环中，玩家能够在非常多不同的武器中自由切换技能。英高表示，游戏中至少有100种技能，玩家能够更特色化自己的角色与风格。为了实现这点，耐力的重要性被下修了。耐力条依旧存在，但使用方面的限制变低，例如跑步时间和格挡次数，所以又可以重现黑魂1中的举盾魔人。英高表示想让这款游戏体验变得不再受限，借此增加了许多自由度。
对于法环，英高在选择自由度方面非常重视，在回血道具上也增添了不少。以往的补血道具就只有那些，但在法环中有改变，因为这次你遇上的战斗时间会比以前还要久。英高会将这些补血手段放在各位玩家的冒险途中。还有大家在意的角色职业，目前释出的职业有剑士、魔法骑士、预言家、勇者、白狼战鬼。剑士是手持双刀的敏捷型职业，魔法骑士擅长法术以及长距离兵器，可以看到魔法释放的动作变得很流畅，在特效方面也比起黑魂更加华丽。预言家可以看作黑魂中的袭击，在这次测试中，预言家的奇迹兽爪也被称为做坏的东西。勇者是擅长于近战的斗士，能释放酷炫的龙焰，拥有高防御和手持大剑的白狼战鬼，能够释放落雷，据说之后还能召唤狼群协助作战。因为这次测试能够知道的并不多，所以职业的部分只能先这样带过，在正式上市之时再跟各位娓娓道来。只能说艾尔登法环这次的表现让广大玩家们十分满意，对上市那天的期待程度又更高了。英高不仅让喜爱黑魂的老玩家们大喊真香，这次的设计也扩大了客群，让喜爱探索不想要过于硬核的玩家们也能享受游戏。真不愧是获得游戏终身成就奖的宫崎英高，这次的表现也再次证明了他是游戏界不可低估的大佬。这次的艾尔登法环可以说是给玩家们完全不同的游戏体验。对于我个人来说，以往黑魂的场景都很狭小昏暗，让人有种压抑的感觉。英高在做黑暗氛围的功力真的很强。到了艾尔登法环，虽然这次世界明亮且宽广非常多，给玩家喘气放松的空间变多，但还是能够感受到英高在里面加了浓浓的黑暗。要说优缺点的话，英高在这次非常注重选择的自由度和游戏体验，这点来说真的很好。不仅能让玩家特色化自己的角色，同时还能够享受高难度的传统以及英高的善意。预告片中骑马打飞龙的画面就非常吸引我，这是在以往都没有的体验，很难想象到时候上市时能给玩家多大的震撼以及创新。至于缺点我是想不太到，我是比较希望英高能够弄好平衡这块，毕竟做成这种可以随意搭配的高自由度，比较害怕的是到时候有破坏平衡的流派，但我相信英高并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。那碍于篇幅的关系，英高的设计理念和艾尔登法环的设定将会再拍一部讲解。今天影片就先到这边，我是马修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喜欢的朋友请别吝啬你的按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我们下期见。